成了泥河，2名正要从工厂撤离的男子艰难地涉水走在及腰的泥水中。一片汪洋中，只见工厂被暴涨的溪水团团包围，像是一座孤岛。停放在一旁的大货车也被淹到半个车身高，连远处的铁道也岌岌可危。居民一早起床就发现家门口淹水，但实际就连民宅内也都进了水。在斗南镇林子里信义路民宅区内，也有2名女子受困。之前有那么严重过吗？有啊，都淹到那个。我说以前对，有2次哦。这次最严重。警消获报后也立刻派出橡皮艇救援，顺利救出居民。同样因溪水暴涨受困的还有他们。拄则一条车顶去哦，还是安怎？就在车上。哦，你怕不知道踩下来多深吗？对啊。哦。云林台78线斗南交流道下也因溪水暴涨，省道上2车3人卡在路中动弹不得。消防人员获报后也派往人员协助民众脱困，还有民众开着车在快淹过车头的道路上前行了100米，但最终仍卡在路中。所幸这起溪水暴涨带来的灾情没有造成任何伤亡。三立新闻廖怡德、詹品宏、黄丽雅云林采访报道。好，凯米台风甩尾造成致灾性的雨势呢，雨炸中南部，特别要留意呢这种紫爆型的超大豪雨雨量。那其实全台湾已经连放23、24 2天的台风假了，大家在问有没有可能明天25号再放1天呢？加上周休2日，甚至有人说会不会连续放个5天？那尽管北部的风雨看起来是已经比预期还要小，但是台风持续在中南部发挥。我们来看到旁边这一张是根据中央气象署的最新风力还有雨量评估，全台湾中部、东部跟南部加起来就有15个县市预估这雨量可能会达标，但最后到底放不放假，还是要靠县市首长来做最后决定。那有可能还会再谈，还会再谈。对啊，如果还有在下雨的话，是，所以如果放3天会比较适当。受访时背景，雨声风声持续呼呼吹，南投信义乡上班族只差没有高声呼喊：26号请再多放1天假。昨天来这里工作之后，就是一直没有办法回家。就是晚上就住在公司里面，然后今天早上想说最后1天要回家，可是路摊成这样，我应该今天也回不了家。南投信义乡大雨造成的土石坍方，回家路遥遥，上班更不用说。而想再多放1天，还有这个实际面考量。路摊成这样，我上班都回不去了。是。但如果明天可以去台风假，那个薪资就可以double 嘛。全台湾已经连放23号、24号2天台风假，尽管北部地区风雨比预期小，但台风却持续在中部跟南部发威。依照天然灾害停止上班上课作业办法规定，停课停班的标准，平均风力达到7级以上或阵风达到10级以上，以及未来24小时累积雨量达到山区200毫米以及平地350毫米。而按照中央气象署最新估计，全台湾从新竹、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南投、云林、嘉义，再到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宜兰、花莲、台东以及离岛、澎湖，一共15个县市预估雨量可能达到停班停课标准。到26号凌晨风力预估，除了中南部中彰投、云嘉南、高屏之外，还包含宜兰、台东兰屿、绿岛等等县市。当然，上班族来讲，可以不用上班是很开心的事情。但是如果说这个台风很大的话，那不管说上班的途中，那个骑车也是很危险。考量生命安全顾虑，中南部民众多举手赞成26号再放1天，3天连续台风假，再加上周休2日，等于一连放了5天假。我就可以放啊，风蛮大的，我又不想出门。所以你觉得说外面的风雨还是蛮大的哦？蛮大的，那个很多树都倒了。所以你觉得第3天该放吼？该放。尽管有15县市预估雨量已经超过停班停课标准，但最终决定权还是在各县市首长身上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凯米花落约7小时，中信在花莲境海打转了1圈，在今天午夜呢，在宜兰南澳附近登陆，那持续受到地形破坏，已经减弱为中台。今天清晨的4点20分呢，从桃园新屋出海，那么进入台湾海峡北部，但其实它的外围包括西南风跟台湾地形的交互作用，持续为迎风面的中南部带来豪雨上的强降雨。
宜兰南安国中被风雨摧残，多棵校树被连根拔起，东倒西歪。五节乡更有活动中心的采光罩飞到电线上，各地灾情不断。尽管凯米台风已经在25号凌晨4点20分从桃园新屋附近出海，但风雨还没结束。定中心就是台风中心附近的话，它整体结构减弱是蛮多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它外围的环流其实都还是保持一定的强度。24号凯米台风中心在花莲外海绕了一圈，快回到原点。前向局局长郑明典惊呼这结构意外的完整，称凯米台风是个相当特别的台风个案，将替中南部山区带来大量雨势。尽管目前台风中心已经出海，相署预估会在25号晚上到深夜，暴风圈才有机会脱离台湾陆地。最大的累积雨量目前还是在宜兰的太平山有超过1200毫米。但是在这一段时间，随着台风逐渐进入台湾海峡，我们这边开始吹起西南风之后，中部跟南部的降雨呢就变得比较明显了。尤其在高雄跟屏东都有部分的山区已经超过1000毫米以上。由于凯米台风一直保持着螺旋雨带，一登陆就直接转西南风，接下来中南部势必会出现强风豪雨。从定量降水预报来看，25号白天整个西半部，尤其是苗栗以南地区都有可能出现豪雨等级以上强降雨，其他地区还是会有间歇性大雨或豪雨。到了今晚，台风逐渐接近华南沿岸，预计金门跟马祖会有比较明显的风雨出现。26号开始，西半部降雨会略微减少，但中部跟南部山区还是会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。26号晚上影响才会趋缓，台风远离这2天也要注意风雨。三雄黄瑞、蔡志群清综合报道。